最近的天气日渐炎热，如果想要节省一点冷气的电费，可以一起来看看今天的影片。大家好，我是希尔，今天就带大家一起来看五支令人背脊发凉的恐怖影片。2017年，一名叫 Kristen 的墨西哥网友上传了这支影片。当晚，他和女友一起骑车出门夜游。他们骑在一条漆黑无人的道路，享受着这个属于他们的夜晚，但他们却不知道，在前方等着他们的是这个画面。这人一个人呆坐在路边，低着头不发一语。看到这个画面的 Kristen 一开始先是停了下来，但随后又因为不知所措继续往前骑走。骑了一小段路以后，他们又决定折返，询问那人是否需要帮忙。那名坐在地上的人并没有回应 Kristen 的关心，依旧是呆坐在地上一动也不动。而我看到这支影片的时候，我猜想或许那人早就已经去世，但是在无人的荒郊野外遇到这种情况，为了安全起见，建议还是先离开后再报警。这是一支来自墓园监视器所拍摄的影片。2018年的凌晨，监视器摄影机拍摄到了不寻常的画面。该墓园的管理者黑人上传了这支影片。在画面中，我们可以看到三个白色的影子在墓园中央徘徊。这位是亡者的灵魂，还是反光所造成的错觉呢？欢迎大家在下方留下你的想法。2013年，两名青少年在家中附近的树林拍到了一个人影，照片并不是非常清晰，也无法看清楚对方究竟是谁，因此，两人决定用录影的方式捕捉这个陌生人的真面目。And now we're starting. We're gonna see if we can find it. Well, it's not good to do that. I'll tell you that thing was freaky. 在听到树林有一些脚步声时，少年立刻拿起相机，走出家门录影。没有想到，竟然真的成功捕捉到了这个画面。Will! 只见一个黑影用双脚行走，穿过了树林。该名少年立刻大叫逃回家中，而这个黑影不禁令人感到害怕，还有人怀疑这是北美都市传说中的怪物大脚怪，但因为拍摄距离过远，还是没有办法确认这究竟是什么。一名俄罗斯的网友在2016年将这段影片上传至 YouTube。 那一天，他独自一人来到了一个森林里头探险，他发现了一个已经被废弃的古井，于是好奇地上前一探究竟，没想到却看到让他吓到双腿发软的画面。一张清晰的脸注视着他，而那一双发光的眼睛直盯盯地看向镜头，令人不寒而栗。该名网友看到这个画面后，立刻往后退，因为他不知道，在古井里的这个东西会不会随时爬上来。国外一名灵异 YouTuber Spooky Links 在去年做了这支影片，他采纳了粉丝们的建议，将一个娃娃吊挂起来，
便用相机长时间的记录，看会发生什么事情。他将娃娃挂在走廊上，而自己便回到房间，透过相机观察娃娃。但娃娃始终没有任何动静，于是他就先去睡觉。隔天，他查看了半夜相机所拍到的内容，而昨晚，娃娃竟然真的动了。只见娃娃的手默默抬起，随后又慢慢的放下。而对于这个画面，他自己也感到不可思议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。我是希尔，我们下次见。